朋友，大家晚上好！欢迎大家在星期三的晚上8点半锁定 TV33，这里是由北京同仁堂特约播出的《看中医》节目，我是主持人裴涵，我是嘉宾主持 CJ。今天我们节目中请到的医生是来自北京同仁堂的坐诊医师严成医生，欢迎您。好，主持人好，大家好。今天我们要讨论的话题呢，可能跟这个呼吸道咳嗽的这方面的有关，因为现在正是这个奥克兰由这个冬天转到夏天的过程，其实这个春天非常短暂，很多人在这个换季的时候就容易出现咳嗽这么一回事儿，是吧？对，咳嗽呢，它也是一个常见病，而且呢，就是说在季节交换的时候呢，特别容易出现咳嗽。因为一个方面呢，它是一些像病毒、细菌感染造成的，还有呢，就是像春天啊，春暖花开的时候，那个外面有一些像那个花粉啊，有一些那个过敏的因素会导致那个咳嗽的加剧。那除了这些，还有其他病因会就是由咳嗽所引起吗？其他的病因呢也很多，比如说呢，像这种慢性支气管炎啊，或者肺结核啊，或者那个肺癌啊，还有一些像那个心血管疾病，比如说急性的心力衰竭啊，还有那个其他也有一些像药物引起的，比如说老年人他高血压的人特别多，那么他可能吃一些像那个血管紧张素抑制剂啊这一类的药也会引起咳嗽。其实有很多观众，当他有了这个咳嗽的这个问题的时候，他不理解这个咳嗽到底是一个病还是一个症状。其实我们也不清楚，您为我们解读一下。这个呢，就是说咳嗽呢，它其实是一个症状。就很多病人跑来跟医生说：“哎呀，医生，我咳嗽了。”那么其实呢，他只不过是说了一个症状，但是医生呢就要从他的这个医学角度出发，来帮他分析他那个咳嗽造成的原因。那么通常来说呢，就是有这么几个比较常见的原因。首先一个呢就是吸入异物，比如说呢像那些这个花粉啊，还有一些化学刺激物啊，这样一些东西呢，吸入以后它会造成那个对支气管的一种刺激，那么它可能会出现阵发性的一些咳嗽。那么还有呢，比如说小孩子他喜欢好奇心比较强，他可能把一些小的东西啊，瓜子壳呀放在嘴里含着，那么一不小心呢，就咽下去以后呢，就可能掉到气管里面，那么也可能造成他对这个气管的一种刺激，那么可能就是会引发他一种阵发性的一种咳嗽。那么第二个呢，就是感染引起的。感染引起呢，就最常见的一般还是病毒感染，比如说那个感冒的病人，通常呢70%-80%它都是病毒引起的。那么还有一些少部分的人，比如说是细菌啊，还有一些支原体、衣原体不典型的这些病原体啊，还有像那个肺结核啊，那么这些都是一些病原体引起的一些感染型的咳嗽。那么第三个呢，可能就是食物等一些因素造成的一些过敏因素。那么过敏通常比较常见的就是一些像鱼啊、虾啊、蟹啊，还也有些人对那个牛奶啊什么的。那个干果啊这一类的东西过敏，那么这个呢也是比较常见的一个因素，那么第四个呢，就是有些人可能他对那个一些像运动引起的，那么运动呢可能在这个吸入寒冷的空气的时候呢，它也会刺激到他的支气管，那么可能也会造成咳嗽。那么还有啊，就是一些比较少见的啊，比如说那个有时候情绪不稳定、焦虑啊，那么这个也会造成一个咳嗽。那么还有呢，就是一些像药物呢，这个也是比较少见啊，因为大家可能比较忽略这个药物造成的那个咳嗽，就是像比如说老年人高血压，他可能吃一些
血管紧张素酶抑制剂啊，这一类药呢，也会造成一种刺激性的咳嗽。那么有时候可能吃了很多药，中药西药吃了一大堆都不好，那么最后发现原来它是吃了这些药物以后引起的。那么你停了药物，它的咳嗽慢慢也就好了。对，所以总的来说还是因为这个呼吸道受到了某部分的刺激。对。那么在中医上，这个咳嗽是怎么来分类的？中医呢，它主要是分2个大类，一个呢是外感引起的咳嗽，那么这一类呢，比如说像风寒咳嗽啊、风热咳嗽啊、痰湿咳嗽啊，那么这个呢是一般都是相当于西医里面的一些，比如说是有感染因素引起的。那么还有呢是内伤咳嗽，内伤咳嗽呢一般就是比如说肺阴虚啊，这个啊有些比如说心肾亏虚啊这样一些就是一般呢通常是指就是一些慢性病引起的一些咳嗽比较常见。那么在时间上对咳嗽也有进行分类吗？对，时间上分类呢，主要是可以帮助医生对这个咳嗽的这个病症有一个初步的认识比如说它是短期之内的2-3周的，那么可能这些呢就是有异物刺激啊，或者有感染因素造成的咳嗽就比较常见。那么比如说时间比较长了，有时候可能1个多月、1个半月了，那么这种呢就是往往就是一些慢性的刺激、过敏因素啊什么的引起的，它一些比较就是现在通常我们说的一些变异性的咳嗽啊，过敏性的咳嗽，那么这个呢可能是它也时间比较长。那么超过了1-2个月以后，往往这些呢就是一些慢性病引起的，比如说慢性支气管炎啊，还有一些像肺结核呀，还有一些比如说经常有一些刺激性的干咳，那么你可能要去检查一下气管里面有没有一些长期的一些慢性炎症，或者一些慢性的那个一些异物掉在里面啊什么的。还有呢就是像一些慢性病，比如说心血管病、心脏不好、心功能衰竭，那么它可能也会出现一个咳嗽的症状。那今天咱们的节目既然是看中医，还是从这个中医的角度来好好分析这个咳嗽。您刚才也提到了这个风寒咳嗽和风热咳嗽，这2种到底本质的区别在哪里？风寒咳嗽呢，一般就是由那个风寒之邪入里，然后呢这个肺气湿与宣降，然后呢造成的这个气逆以后出现的咳嗽。那么它的症状呢，一般出现的这个比较多的就是它的那个喉咙呢是以痒为主，那么痰呢是比较白色的痰，然后呢它那个发烧呢有时候就是有一些低烧，但是呢人有时候会比较怕冷啊这样一些症状。那么从舌苔脉象来看呢，也是实质比较淡，然后呢苔呢有时候有点白腻啊，这个脉象呢有时候有点旋紧啊，有点这样一些症状。那在治疗上应该怎么来治这个风寒的咳嗽？那么中医里面呢也有很多的这个方法，比如说这个著名的方剂，比如说像那个《伤寒论》里面的麻黄汤啊、桂枝汤啊，还有一些像那个三凹汤啊，对吧？还有古代的像这个金防败毒散啊，这一类的方剂都是用来治疗这个风寒咳嗽的。那风热呢？那么风热咳嗽呢，一般就是也有很多方剂，比如说像那个桑菊饮啊、银翘散啊、杏树散啊，这一类的方剂呢，都是用来治疗风热感冒的引起的咳嗽。那么其他呢，还有一些外治法，比如说做一些艾灸啊，还有那个敷贴穴位啊，还有那个做一些，比如说小孩子啊，小孩子因为他吃药啊什么都不方便，对吧？扎针嘛，他可能要又哭又闹的，对。那么可能他给他做一些推拿、小儿捏结这样一些方法也会起到一个很好的效果。
咳嗽呢是一种非常常见的症状，很多观众朋友可能都遇到过这种问题，所以有常见的问题就有这个常见的误区，对不对？对，那么咳嗽呢，其实它呢不能说完全是一个不好的一个东西，因为它通过这个咳嗽这样一个动作，这个可以在那个把那个肺里面的一些异物啊，还有那个比如说一些痰啊什么的，就把它通过一个高速的一个气体的那个排出体外，把它排出体外了。那所以其实说咳嗽这样一个动作，其实它是具有对我们身体是有一个保护作用的。对啊，那么有些人呢，可能他就不理解，他觉得哎呀，我一咳嗽了，我赶紧吃药，对吧？那么赶紧那个一上来我就是咳嗽，马上吃药。那么吃了一些，比如说一些，比如说镇咳的药的话，那么可能他那个咳嗽的这个反应是被你压下去了，但是呢，也可能就造成他这个肺里面的一些一些外邪啊，或者一些异物啊，对，它就留在肺里面，它就出不来了。咱们说的治标不治本。对，这个呢也是一个比较一个大的误区。那么还有反过来，也有一些人他可能觉得，哎呀，我有点咳嗽没什么问题，我就这样让他去好了，他自然就会好。那么有可能这种人他急性的变成拖成一个慢性的，或者他本来可能就是不是很严重的一个病，那么拖到后来，可能反而变成一个比较严重的一个病了。也就是说，您已经说到了这个大家容易犯的2大误区，就是久拖，第二个就是一咳就用药，这2个都是误区。对，那么还有一个第3个误区呢，比较多见的就是滥用抗生素。那么这个可能是在国内可能是比较多见啊。对，在新西兰这个抗生素还是比较限制的比较严格的。对，这里就是你要去买抗生素，可能他就要医生处方啊什么的。但是在国内可能就是你去了医院，他医生就给你一些抗生素啊，或者还给你一些吊水啊什么的。那么我们前面也说了，这个咳嗽呢，有感染引起的，一般就是70%-80%它都是病毒感染。那么病毒感染呢，你可能就是用抗生素其实是没有效果的，用了以后呢，反而会有一些副作用，反而让你人体的免疫力降低了。对你本身的免疫力降低了，白细胞降低了，或者呢，它造成一些菌群失调啊，还有一些胃肠道的反应啊，对吧？那么所以抗生素这个东西呢，我们就不能随便用，一定要在医生的指导下。如果你就是到了或者是你出现了这个细菌感染比较严重了，比如说你这个，我们可以从一些症状上面来区分啊，它可能发热比较高了，或者呢它那个扁桃腺肿大，而且呢出现化脓迹象，那么这种呢就可能，还有呢就是比如说那个痰是黄脓痰，是吧？那么这种迹象呢就是出现了这种细菌感染的迹象，那么我们这个时候可以用一些抗生素，这样效果也会比较好。就是抗生素是可以用，但是一定要把握这个度，对不对？对。但是据我所知，这个很多咳嗽药里面它是有一些成分容易导致上瘾，对不对？这个也是要注意这个度。对，这个也是，就是说，比如说一些中枢性的镇咳药呢，它其实止咳的效果是非常好，一用马上就咳嗽就止住了。但是呢，这个一方面它具有就是成瘾性，你如果经常吃的话，它可能以后就像毒品一样，你可能以后就会产生一个依赖症状。那么还有一个呢，就是我们前面说的咳嗽，它其实是一个保护反应。那么你把它马上压下去的话，它可能里面这个一些外邪啊，还有一些异物啊，它可能就出不来了。那么这个其实反而造成了这个病情变成严重了。那么还有一个误区呢，就是有一个一药百治的问题。那什么叫一药百治呢？就是比如说有些人他觉得可能像川贝粉效果特别好止咳，那么他每次咳嗽的时候他都吃一些川贝粉，或者川贝粉用来炖梨啊什么的，这个也是民间比较常见的。但是其实呢，就是说川贝我们从它的药性来说，它主要是那个清热化痰，以清为主。那么一些像比如说风热咳嗽，那么你用一些川贝粉啊什么的，效果非常好啊。但是你如果碰到一些风寒咳嗽，或者是痰湿咳嗽，那么这个时候你用川贝粉呢，它起不到作用，反而有这个相反的作用。其实像我家里就基本上常备一瓶那个枇杷膏。对，然后家里有谁咳嗽，我妈妈就会拿出来说：“你来吃一口。”其实这样也不是很科学，对吗？对，也不是很科学，因为枇杷叶呢，它主要也是清肺化痰为主。那么有很多其实风寒感冒的、风寒咳嗽的人，那么他可能吃了就没效果。
对，所以还是要根据自身的情况来用药。对。那么还有一个问题呢，就是有些人啊，他不太重视这个饮食的调养。那么其实饮食的调养是非常重要的。那么因为人体，我们经常说要提高人体的免疫力。那么有一个问题，其实大家都不知道，就是你免疫系统它的第一道防线是什么？是什么呢？人体的第一道防线，它其实就是你的皮肤和黏膜。因为你皮肤黏膜长得比较完整了，那么病毒细菌它就很难进不去你的身体啊。所以有一句话叫“篱笆扎得紧，野狗钻不进”，说的就是这个道理。那么我们饮食调养，其实它是通过什么？就是其实通过你，比如说用一些养阴润肺，是吧？健脾化湿这样一些比如说银耳啊，还有那些比如说那个百合呀、莲子啊，这个山药啊，这一类的这个食疗的一些东西，来帮助你的身体，来增强你的体质。这样呢，你以后可能就不容易就感受到那个外邪。所以在咳嗽的时候喝一下像雪梨汤跟蜂蜜水都是比较有效的，对吗？对，雪梨汤和蜂蜜水这个都是有这个养阴润肺的作用，而且也是非常好的。那对于咳嗽在饮食上有禁忌吗？饮食上也有一些禁忌，比如说我们前面就说到，它有些食物它容易引起这个气道的一些过敏，比如说像那个鱼虾蟹啊这样一些东西，还有一些像辛辣刺激的油炸的这样一些东西，我们呢在咳嗽期间尽量就不要去吃。那刚才咱们既然说到了这个一些温灸的方法可以来止咳，我们今天就来试一试，好不好？好的。这个艾条是在我们北京同仁堂的门店就可以买到，对吧？对。所以就是冒烟的时候就开始可以用了吗？对。先让我们的嘉宾主持人 CJ 试一下，这个温灸是什么感觉？那么咳嗽病人呢，也可以用一些艾灸的方法，因为艾灸呢，它其实是通过一个提升人的阳气，然后呢温通你的经脉，这样呢可以达到一个就是让那个身体恢复健康的这样一个目的。所以是在后颈这个地方。我们常见的穴位呢，一个就是两侧风池穴。风池穴啊，风池穴呢，就是在这个两边的凹陷的地方，摸起来一摸就可以摸到。那么在那个凹陷的地方呢，我们可以用温灸的方法，大概离开2-3厘米。然后呢，你可以经常问一下病人，有没有觉得太烫啊？有没有觉得太烫啊？就刚刚好，温热的。对，那么它这个温热的刺激呢，它可以通过这个经脉传达到里面。那么，其实，在上一期，像那个李教授，他也说到这个，就是有一个问题，就是颈椎病。他说的是颈椎病。那么颈椎病其实他说可以造成那个反复的感冒。那么这个其实跟我们用温灸来治疗这个感冒这个原理是一样的。因为颈椎病它会造成这个局部的气血不流通，是吧？那么经脉不通畅，那么那个局部呢就容易感受外邪。那像这个艾条要在这里停留多久呢？大概1刻钟。1刻钟啊，1刻钟，对，15分钟。15分钟呢，你可以感觉到它那个温热的这个，它肯定是越来越热的一个状态，往里传达。那么这个就是可以达到这个。那观众朋友，这要是自己在家里做，自己举着15分钟，其实也够呛的，对吧？对，自己也是会有点累。那么现在呢，其实也有一些其他的
比如说用艾灸盒啊，我们可以放在上面，就不用管它了。然后就是放在这个地方。对，那我们同仁堂也有这个艾灸盒，或者呢有那个艾灸棒，这个就比较方便，就不用手拿着了就。这个穴位呢，我们就是大椎穴。大椎穴呢是在第七颈椎下方，那么大椎穴呢，我们可以这样做灸。这个会觉得烫是吧？可能现在它燃烧的久了，温度也高。对。那么我们可以把那个左手的手指放在它那个穴位的旁边，这样呢，我们也可以就是对您的手也可以感觉到这个温度。如果因为有些病人可能比如说年纪大，他可能这个反应比较慢，对吧？那么太烫了，他也没什么太大的感觉，那么你可能就会再近一点点时间久了，它可能就会起泡啊什么的。那么你把手指放在这个穴位旁边呢，你就自己能感受到。这是医生跟患者尽量做到感同身受。对。那么一般呢，我们灸15分钟左右呢，它这个穴位局部的穴位，它就可以出现一个大小大概2公分左右吧，一个红斑。那么这个就基本上可以就是达到它的效果。我看到现在已经开始有点表皮已经干燥发白了，是吧？除了大椎穴呢，还有什么其他的穴位？还有呢，就是比如说咽痒、咽痛比较明显的。哎，这个我比较严重。可以做它这个。不如试试我吧。来吧。也可以啊。我经常就是因为主持节目，经常要说很多话，然后呢，有的时候经常就录制到一半的时候，喉咙非常的痒。然后那这个呢，因为是在前面，天柱穴呢就是在这个凹陷的当中，这个穴位也很容易找到，啊，那个在这个胸骨的上面，这个凹陷之中呢，我们也是这样，但是呢，因为这个穴位正好在正面，所以就是说最好病人是躺着，然后这个烟往上走，就不会熏到他这个熏在这个鼻子眼睛里啊，造成他这个不舒服。不行，这一来我就不行了。对，还有什么其他的穴位吗？我们常见的基本上用这几个穴位。好，刚才严医生呢是为我们做了一些这个艾灸的这个示范哈。由于演播室的条件有限呢，我们仅仅是局限于这个示范。其实像小孩子也会出现很多这个咳嗽的情况。如果你来给小孩来做这个艾灸，估计他就不会配合了，对吧？对，小孩呢就得了感冒咳嗽，有时候就比大人更加麻烦，因为呢你给他吃药呢很苦，他也不愿意吃。你给他扎针啊什么，他对呀，扎针啊、艾灸这些中医的手法，他可能都不配合。对，所以呢，我们要在这个日常养护的一些方面来加强。那么这样呢，可能他那个咳嗽慢慢也就会比较快的缓解。那么一个呢，就是经常我们房间里要保持这个通风，要这个就是特别是有一些烟雾啊，或者有一些那个化学的一些异味啊，有些家庭新装修了以后那个异味，尤其要通风，对吧？对，就是经常要给它通风。那么这样呢，其实减少它那个异味对它那个喉咙和气管的刺激。那么第二个呢，就是一些比如说日常的冷暖要注意。那么太热不好，太冷也不好。对。那么太热了，它可能就是毛孔张开，汗一出，对吧？那么这个时候如果冷风一吹的话，它可能就是容易感冒。那么太冷呢，那就不用说，那肯定是寒气就要入里了。对。那么还有一个呢，就是小孩呢，就是那个睡眠一定要保证。那么睡眠充足的，他可能免疫力就比较强。那么这个呢就不容易得病。那么第四个呢，可能他这个平时也要注意一些比如说饮食方面的这个调养。对，就和大人那个调养也是差不多的。对，有些小孩他可能偏食，那么他可能吃肉啊，吃一些甜食啊，吃的比较多。那么这些就中医说起来是比较容易这个生痰湿的一些东西。那么平时可能我们要注意，要给他多吃一点蔬菜水果啊。有了病症以后，很多家长的感受就是说，孩子生病比自己生病还要难受。对，那小孩呢也可以就是说用一些
比如说中医推拿的一些像捏结啊这样一些方法。那么这个呢，通过一个良性的刺激来达到它增强免疫力的作用。那么可能小孩也会比较容易接受，因为这个捏结的话，他可能会感觉还是比较舒服的。没错。好，感谢大家收看本期的节目。大家有任何问题可以跟我们的北京同仁堂取得联系。我们下期节目再会。